说错了啦。你们看，今天的我是不是不太一样啊？皮肤有点干燥哦。便秘吗？不是啊，是这个。啊，兔熊猫。很可爱吧？这个。果然是一样的。你们看，我的跟你离的一样耶。你们两个好有默契哦。偶尔也会发生这种巧合啦。为什么偏偏是跟正男对了情侣吧？今天你整天都毁了啦！我又不是故意的。把姐姐开心的讲成还给我了。好过分！都是正男让妮的心情变得不太好哦。小朋友们，今天用粘土做出自己喜欢的动物吧。正男，你要做什么？我想想哦，今天做长颈鹿好了。正男，万一跟妮做一样的动物怎么办呢？别说了啦，小溪。说的也是，如果你心情不好的话，超真实扮家家酒，豪华3连发之类的，有可能哦。绝对不能跟他做一样的哦。这样让我很为难呢。对了，芳姐，你去侦查一下吧。金阳老师，有什么事吗？小新，芳姐说她快要尿出来了。人家对身体不好哦。去偷看一下哦。长颈鹿、马还是羊驼？我看看啊，长脖子的动物是，没问题。怎么看都像不行吧？还是不要做长颈鹿好了。搞定。他好像要重做了。我看还是做小兔子好了。什么事啊？没什么啦。妮好像改成做兔子了。兔子，早知道这样，我继续做长颈鹿就好了嘛。再做一次就好了。正男的样子，可能又要重做了。我不管了啦，老是这么介意就没完没了了。我决定要做自己想做的东西。正男好帅气哦。那你要做什么呢？做小熊好了。熊熊，这样。好，大家都做好自己喜欢的动物了吗？我的杰作完成了。让我看看。这什么啊？你上热瑜伽的肥嘟嘟走位门。下次做个普通一点的动物好吗？那正男呢？我做了一只熊熊，不过跟普通的熊熊不太一样的是，有只鲑鱼耶，好像北海道的纪念品。笑吧笑吧，小溪告诉我说，只要让它有着鲑鱼，就绝对不会跟别人一样了。跟别人一样，什么意思啊？还没有，因为有些隐情了。要跟我的一样。为什么要加上多余的东西呢？明明是小溪叫我做的。一天2次做跟我一样的事，到底想怎样？都说了，这只大象了，大象。咬着鲑鱼是北海道的大象。大象吗？拜托，再大一点比较像。怎么回事啊？今天的便当有什么呢？正男你怎么了？虽然我想应该不会，可是万一连便当都跟他一样的话，该怎么办呢？真人打开给我看，有没有一样？不用了啦。当然要看了，来，快点！不是平常那个，是新的便当盒。有跟我的一样。我想起来了，正男，今天的便当盒有个小小的惊喜哦，这散发着微型的气味。该不会连便当的内容都一样吧？不要再说了啦！再怎么样也绝对不可能这么巧合吧？那就快点给我看。
可以呀。一起开吧！耶！备，打开！哇，这男的看起来真好吃哎，妮妮的嘞？一模一样！为什么跟我们一模一样啊？我怎么会知道啊？这怎么巧合？也太夸张了吧！这应该是妖怪的杰作吧？啊，真是的，今天真是糟透了。不要这么生气嘛。明天用一样的话，妮妮就不吃便当了。如果是这样，只要带妮妮不喜欢的菜就行了。对了，原来如此，也许娃娃鱼之类的。没人会带那个啦。妮妮不喜欢吃什么东西来着？四季豆。哦，要带四季豆啊！明天的便当就拜托了。你照临时才说啊。对了，你看这个，锵！越看便当越累。那是什么？只要有了这个，每天的便当要做什么菜，就可以不用再烦恼了。而且现在是创刊纪念优惠，还附赠兔熊猫的可爱便当盒，还有同款的便当袋呢。那是很不错吧？是妮妮的妈妈推荐的哦。所以说，明天的便当是，你看，就是这个捷克与魔豆饭。哎呦，真是太巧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妮妮昨天不是说不再用兔熊猫了吗？其实我们也不想跟你一样啊。打开吧。妮妮的是三明治。太好了，一点都不一样耶。真是气死了！好像只有妮妮被排挤了，气死我了！